歡迎光臨何文田站。以下係使用引導徑前往售票機、客務中心、入閘機、月台及無障礙洗手間嘅路線指引。如要前往售票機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右轉，然後前行至第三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第四個分叉口右轉，前行便可到達售票機。如要前往客務中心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右轉，然後前行至第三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第四個分叉口左轉，再前行便可到達客務中心。如要前往入閘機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右轉，然後一直至第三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第六個分叉口左轉，前行便可到達入閘機。如要前往屯門、往烏溪沙或往調景嶺方向之月台，而選擇使用升降機，請於入閘後沿引導徑一直前行至第三個分叉口右轉，前行便可到達升降機。到達 L4 屯馬線月台層後，前方為往屯門方向之月台，後方為往烏溪沙方向之月台。或到達 L7 觀塘線月台層後，便可到達往調景嶺方向之月台。如要前往黃埔方向之月台，而選擇使用升降機，請於入閘後沿引導徑一直前行至第三個分叉口左轉，該沿引導徑一直前行至盡頭，便可到達升降機。到達 L7 觀塘線月台層後，便可到達往黃埔方向之月台。如要前往屯門或往烏溪沙方向之月台，而選擇使用樓梯，請於入閘後沿引導徑一直前行至第三個分叉口左轉，再前行至第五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盡頭，便可到達樓梯。到達下一層 L4 屯馬線月台後，左為往屯門方向之月台，右為往烏溪沙方向之月台。而要前往調景嶺或往黃埔方向之月台，而選擇使用樓梯，請於入閘後沿引導徑一直前行至第三個分叉口左轉，再前行至第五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盡頭，便可到達樓梯。到達下一層 L4 屯馬線月台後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左轉，再前行至第二個分叉口左轉，前行至另一條樓梯。沿樓梯到達下一層 L6 轉車大堂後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第二個分叉口左轉，便可到達通往調景嶺方向之月台之樓梯。如在上述第二個分叉口右轉，便可到達通往黃埔方向之月台之樓梯。如要前往無障礙洗手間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右轉，然後一直至第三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第六個分叉口左轉，前行便可到達入閘機。通過入閘機後，沿引導徑一直前行至第三個分叉口左轉，再前行至第四個分叉口左轉，前行便可到達無障礙洗手間。